大家好，我是艾克，欢迎回到我的频道。那么这一期呢，就是要给大家来录一个淘宝的购物转运的开箱分享。其实我买了2箱，然后我把它合到这一个大箱子里面，因为另外一箱是一点点小的彩妆的东西。那么我之前也在B 站啊，然后也有在微博发那个动态问大家，就是要买哪些东西，然后大家给我推荐了很多，但是我因为就是转运限制会比较多一点，所以我没有买特别多的关于护肤啊、彩妆这类的东西，就买了一点点，然后其他大部分都是衣服之类的，所以就很想分享给大家来看。首先呢，来分享一些最近好像是非常红火的一些国产的医美面膜，我买了很多盒，因为我看很多人都在推荐，然后说就是医美类这种面膜修护效果很好，我买了这么多。6盒吧，对，先给大家一个一个来说。第一个买的是这个可复美的这个品牌，因为当时这些面膜是我看到一个店家在团购，然后我就买了它这个只有单张的，所以我就买了5张，好像一盒也是5张。就这个面膜主打就是可以抑制缓解皮炎，然后敏感性肌肤痤疮，还有激光治疗之后引起的就皮肤的炎症的反应什么的，然后听起来好像不错。就这些面膜最近特别火，所以我很好奇，非常想试一下，就买了回来。第二个呢是这个叫做可丽金的类人胶原蛋白安护果纤面膜，也是适用于就是光疗美容之后，然后针对于干性皮肤还有就是衰老性肌肤的一个那种滋润抗老化养护的一个产品。我给你们看一下3月在干嘛。3月要跟妈妈一起录视频吗？这期我有特邀嘉宾3月。好，让我们来看第3盒面膜，然后它是那种修护性功能的一个敷的面膜，也是说改善皮炎、湿疹、敏感性肌肤引起的一些症状，也是适用于就是整形手术之后的一些这种修护屏障的一个面膜，看起来好像还不错的样子。然后是这个面膜叫云妮，我不知道该怎么念的脂质体修护润泽冰膜，它好像是一个冰膜，然后说是也是能够舒缓皮肤，减少外界刺激对皮肤的影响。还有这个也是云妮的面膜，然后这个是冰蚕丝纳米碳面膜，但是应该是那种黑面膜吧。这2个的区别应该就是材质不一样，然后但主打的功效好像都差不太多，我看都是那种针对于术后啊，然后舒缓肌肤之类的。好，最后一个是爱美姿的面膜，然后这个是医用冷敷贴，上面写的也是说是针对于各种就是皮肤不太好的妹子，然后也是那种针对于术后还有日常护理的晒后修护都可以使用的面膜。感觉现在医美面膜做的很强大，我觉得还蛮喜欢的。好，接下来说一点彩妆的东西，就是我唯一买的一点彩妆的东西了。首先要分享的2个呢，就是我在美国没买到，但是我在淘宝小代购买到了2个彩妆，一个是 NARS 的腮红液，一个是 YSL 的口红。那么 NARS 腮红液呢，是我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的一个另外的一个色号，那么这个色号好像特别的火，在美国这边就是买不到了，所以我就找淘宝代购买了，叫做 Haunting Roof 这个颜色。我会把所有色号都打在屏幕下方，还有下面的信息栏，你们可以去看。这种脏脏的这种橘红色，我觉得还挺好看的。这个 YSL 的口红呢，就是76号，大名鼎鼎的76号。之前这边卖的时候，我对它不屑一顾，根本没想过要买。后来它火了之后，我就无比的后悔，但是我已经买不到了。也是一个非常好看的那种土色。但是它滋润度很好，我最近还蛮喜欢 YSL 的圆管的。我知道很多妹子说它的膏体什么都不太好，但是我觉得它的滋润度比较好，而且又带一点点的这种光泽感，所以我还蛮喜欢的。哦，对了，我跟你们说一下，我今天用的唇膏呢是 YSL 他们家的这个新出的银管，是502号。就我觉得这个颜色还挺好看的，然后蛮适合这个季节的，就看起来还蛮元气的，然后很少女的一个那种颜色，有没有感觉看起来年轻了5岁？接下来是我们大名鼎鼎的国货，就是说一定要买的一个国货品牌是橘朵，然后我就挑了4个单色眼影和1个双色腮红，我觉得这颜色都超可爱的，而且就它都超便宜，哇！
我觉得最近国货真的是要崛起。我本来想买什么谢富春的那些什么香蛋，就香粉、鹅蛋香粉，对吧？然后就很多妹子跟我说转运的话一定会碎得稀里哗啦，所以我就想说算了，还是别买了，等之后有机会回国的话再自己回去背好了。我买了4个颜色，分别是 M77，然后 M72、G33 和 M44。好像 G33是就是推荐一定要买的颜色。就好像一块非常漂亮带有偏光的颜色，让我先试一下，我都没打开看过，超好看的。它粉质还是蛮细的哦。哇，这颜色好漂亮啊，是那种，哇，好美！这颜色也太好看了吧！而且它的粉质摸起来非常的软糯，哇！我不敢相信这是一块大概10几块钱、20几块钱人民币的眼影的质感，好酷啊！这个再来看一下，这个是 M44，我买了一块姜黄色的这个眼影，因为我最近很喜欢黄色，也不知道为什么就非常喜欢黄色，给大家试一下色，这个颜色也很好看。哇，而这个颜色很适合秋冬。有没有？我很喜欢这种雾面的颜色，而且它的粉质摸起来都好好。这个颜色是 M72，让我们来试一下。这也是一个雾面的那种粉色，我觉得这个跟那个Laura Mercier 那块 Fresco 很像，但我觉得这块的颜色会更深一点。我觉得总体来说还是蛮适合秋冬的一个颜色，我觉得这每个颜色都好好看，我的天，我应该多买一点。最后这块是 M77， 我挑的都是 matte 质地的颜色，大家发现了吗？这个颜色是那种土色，哇，哎也很好看呢，这颜色也很好看啊，我觉得这几个颜色搭在一起还蛮好看的。当然，我觉得最惊艳的就是这一块 G33， 我天，这个颜色美到哭了。这4个颜色我觉得都好好看。再看一个他们家的腮红，是他们家的梦幻渐变腮红03号。我当时买它好像是因为我看它的试色，然后觉得它跟我买的那块 MAC 的双色腮红特别像，所以我就买了它的包装，好可爱，感觉像那种以前会经常买那种韩系彩妆，比如爱丽小屋之类的那种包装，好可爱。这颜色哇，有没有那种像那种夕阳的感觉啊？这颜色也太好看了吧！我最近就是很喜欢这种元气的颜色，可能是因为年纪大了，你懂吧？就是人年纪大了就会喜欢一些妆嫩的颜色，比如说这种粉色啊、黄色啊、蜜桃色啊之类的。But anyway， 无所谓，我不在乎。好，这就是我买的所有的关于护肤彩妆类的东西。那接下来让我们看一下别的东西，我买了好多。首先呢是这个我买了一个装 iPad Pro 的那个包，它这个包是一个羊毛毡的一个包，我觉得还挺好，就如果你出门什么的带着，我觉得还挺方便的。然后它送了一个这个贴膜。我觉得现在淘宝真的太强大了，就是买东西它送很多东西，你就会觉得感觉它送的东西比买的东西价格还要高的感觉。毕竟这一张贴膜在我们这儿贴也得几10刀美金吧，所以我觉得还挺划算的。然后我又买了一个这个 iPad 壳，我特别喜欢这个，它是那种大理石纹路的，然后是那种灰色的，我觉得特别好看。然后里面是我的 iPad， 然后我觉得比较好的是它里面可以放这个 iPad 的笔，我就觉得很酷。这个壳子可能才100块钱不到人民币的样子吧，然后这边卖就是要卖到几10刀，真的超贵的。我会把所有的链接店铺都放在下面，你们可以自己去看，如果你们喜欢可以去买，超开心的。接下来说这个是我买的手机壳，它送了一个沙粒机的包，超级无敌可爱，我超喜欢这个的。我觉得这个好萌啊！其实这个里面买的手机壳我已经用了一个，就是这个，我觉得这个超可爱的，尤其放在我的手机上了。我的手机是iPhone 7，然后它上面是一只猫，我觉得这超搞笑的，看起来很厌世，有没有？然后我还买了另外一个是 Bulldog， 就是狗狗，因为我的手机是黑色的嘛，所以就是我会选这种黑色的壳，看起来比较整体的感觉。然后它里面还送了这种可以贴在手机后面的这种指环。还有这种就是挂绳，不知道为什么要送挂绳给我，还送了这个包，我觉得这个包太可爱了，我的天，超级萌。接下来是这个，
我买了好多帆布袋，这个帆布袋呢是水平线他们家的。然后我之前看 Fiona 的视频，她也有就是说过他们家帆布袋，然后我就觉得好好看，然后我就去买了。看这个超好看的，我觉得就是他们家的帆布袋有的特别小清新，然后有的特别厌世，我就买了有小清新的这种风格的。这种其实我是一个特别喜欢背帆布袋的人，就是我之前去拍片什么的也都不会背那种什么很贵的包啊，因为你懂。就是背去的话就是糟蹋，就是太奢侈了，所以我平时出门其实都会背帆布袋，而且我们这边就是买菜什么的我都会背这个。我觉得这个袋子超级好看的，这个是一个 Madison Square Park， 我觉得还挺好看的。不知道纽约是不是真的有这个公园？这个我看 Fiona 也有买，我觉得它背起来超好看的，然后我就立刻买了。而且我觉得它超棒的是它是有拉链的，这边的帆布袋都是没有拉链的。然后它里面还有一个隔带，背起来就是这个样子。我觉得还挺好看的。对不起大家，我今天下面穿的睡裤。我觉得它这个容量超级大，而且它底下是那种有一定厚度的这种，不是那种薄薄下来的。我觉得还挺不错的。这个刚刚要说一半，给大家说，这个就是我觉得它特别好看，可以当那种化妆包带。我觉得真的超好看，就我觉得做的很好，它质量什么都还挺不错的。里面是这样的，还有一点小复古那种感觉，而且它就这个袋子里面也是那种带有隔带的，我觉得还挺好的。而且他们家价格好像都不贵，就是一个帆布袋大概就是50-60块钱的样子，我觉得真的超级无敌划算。接下来我给大家看这个包，是我最喜欢的，也是在他们家买的，是这个，是一个白雪公主的一个帆布袋。我觉得这个真的超级厌世，有没有 ？Don't mess with me， 就是有一种就是非常厌世的感觉，我真的超喜欢的。而他们的眼神都非常的犀利。就我觉得这个包背出去一定特别酷，它的肩带也很长，就是完全可以这样正正好好的卡在你的肩上，而且它也是带这种拉链的。我觉得带拉链的帆布袋真的太好了，它里面就是这样的。我觉得它真的容量还蛮大的，这个真的超好看，我真的超喜欢这，这是我就这3个里面最喜欢的一个。然后它背面有一个超级无敌可爱的公主的头，这真的超酷，我真的好喜欢这个。接下来要跟大家说呢，说买了几个装卫生棉条还有卫生巾的小布包，因为我之前的一个卫生巾的小布包呢就被我用到已经烂掉，没有办法再用了，所以我就买了新的。那么我最近不是有在用卫生棉条嘛，所以我就买了2个，这个打算送给我朋友，然后这个就是它是正好可以装棉条，然后可以装5支装的，我觉得还挺不错的。就如果出门想带卫生棉条的话，这种长条的也是比较方便的。然后这个呢就是装卫生棉的，我觉得它很大，它就跟我的手掌是一样大的，就是超长应用卫生巾你也可以稍微折一下放在里面也完全没有问题。就是我觉得如果女生来姨妈期间要出门的话，一定要带这种就是专门放卫生棉的包，因为这种东西本来就很私密嘛，然后很容易就被感染，就是不卫生，所以一定要把它们单独装起来，这样会比较好一点。然后你这样装在包里面拿出来一个也比较方便，然后上卫生间的时候就可以直接拿这个小包包去了，就不需要就是塞到兜兜里面怕被别人看到。对，所以我还蛮喜欢的，而且他们家这个都是纯手工做的，我觉得还挺不错的，花纹图样都是可以自己选的，超好看，很厚实的手感。然后他们家店主还送了我一个这个就是夏日驱蚊的一个东西，就闻起来是那种苦苦的中药的味道，不知道里面到底放的什么，反正回头我准备挂到我的窗前。我最近被蚊子真的咬到很惨。那接下来要说的就是一个真丝品牌的东西，就我是一个非常喜欢用真丝枕套还有眼罩的人，就是我觉得是可以对皮肤好，然后对头发也好，就真的用真丝枕套睡起来之后会发现你的头发格外的软嫩，就是格外的柔软，不会像睡纯棉枕套那样起来早上是那种一团糟的感觉。而且我非常喜欢戴眼罩睡觉，因为我是有一点点光源就没办法好好睡觉的人，我睡觉特别轻，所以我就那天在淘宝上搜，我想说看看就是最近有没有比较好看的一些真丝枕套，这个好像就在淘宝上还蛮火的，做的很漂亮。然后我就买了一个他们家这个套装枕套跟这个的套装，我还绣了字在上面，他们家是可以限定绣字的，我就绣了一个 Night Echo， 就超好看的。我知道真丝枕套一般都是看他们有多少支，对吧？支数的厚度来定价格，就我觉得这个其实挺薄的，然后这一套我记得是要200多块钱吧，就是一个眼罩跟一个枕套，我觉得价格还算可以。因为我有看其他那种很普通的真丝店卖的就是枕套，大概比较贵的也是200多一个枕套，就是那种比较厚的嘛，厚支数就会比较贵。
然后还蛮大，看起来还挺不错的，我还挺喜欢的，然后挺洋气。他们家有很多那种就是拖鞋呀，然后睡衣啊都是真丝，然后拍的照片也蛮好看的，感觉可以成为下一个网红品牌了。然后眼罩就是这样，它没有刻字，但上面有一个他们家的这个小 logo， 他们家小 logo 是一个小女孩，我觉得还挺可爱的。然后他们家叫做 Not Just Pajama， 就是不只是睡衣，对，还挺搞笑的。然后他们家这个眼罩后面这个带子是丝绒的那种。然后面积很大，这样捂到脸上基本上半张脸都没有了，我还挺喜欢的。我真的超喜欢这种比较大面积的眼罩，然后比较舒服，可以裹在脸上的那种。我可能有毛病吧，然后我很喜欢这个，我觉得还挺不错的。接下来就是我在淘宝故宫买的胶带，就真的终于买了胶带回来，想要贴口红。首先我买了我们的御猫大人，买了御猫贴纸，真的很喜欢买这种没有用的小玩意儿。我不知道女生。我觉得女生好像都这样吧，就很喜欢买这种没有用的东西。给大家看，超可爱的，有没有？胖胖的御猫，我觉得跟3月好像。看，跟3月那个傻子完全一模一样，超可爱。这个是12美人图贴纸，它里面就是打开，然后是好像是。就是12个不一样的美人，我就不打开给大家看了，大家可以去网上看它那个图，真的超级好看。我觉得故宫简直是在骗钱。接下来给大家看，我买是紫禁城的这个节气，好像是24节气的这个胶带，超好看，超美的，每一个都超级好看，看都不一样。就我觉得做的怎么能这么精致？这个胶带超好看，是波浪纹，上面写的是海水江崖纹，哇！好好看，我已经想好要用它来贴 Tom Ford 的口红。这个是仙鹤的图案，然后上面的胶带名字是后妃便服云鹤纹，就说这个是以前娘娘会穿的衣服上面的图案哎，是那种云鹤，一个白色的，一个蓝色的，超好看。这个胶带叫做金枝玉叶，它长这样。就这种古风的东西怎么能这么好看？这个叫做千花万蕊，这名字听起来都好酷哦。降龙石画卷，就它里面是那种字，好像是一个帖。这个是紫禁城梨花，它里面是那种梨花的图案，然后是特别好看，会让我想到了《甄嬛传》里面那个梨花满园的那种感觉，有没有？这个是月清桂影鞋。这也很好看，是那种很淡的那种花纹，我感觉有点反光，看不太出来。我会把那个图可以放到旁边给大家做一个参考。这个是紫禁城雪，我一想到我要用这么好看的胶带来贴口红，就特别开心。我特别想赶紧给大家录这个开箱。其实我前2天就想录了，但是因为我感冒一直没好，所以这个包裹一直没能打开。我想打开了之后就赶紧给大家录，录完我就可以去贴口红了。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的就全部都是衣服了，我买了大概有10几件衣服吧，一件一件来说。我会把这几家店的名字全部都打在下面的信息栏里面，然后你们可以去看。然后我一共只买了3家淘宝店的衣服，就是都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淘宝店主的衣服，就是基本上就是如果有机会可以的话，我都会每一次他们上新都会买。但因为就是我现在出国了嘛，就不是特别好买，就尽量反正如果看到特别特别喜欢的话，就会下单买，买的时候再转运过来。首先是 Fantasy Skins 他们家这个淘宝店呢，是我大概买了到今年应该是7年左右了，就6、7年左右，就从我上大学1年级。还是2年级开始就一直在他们家买衣服，然后基本上平时在淘宝买的衣服都是他们家的。买了一条香槟色吊带裙，给大家看一下。然后它下面的裙摆是比较宽的那种，就是不会是像我之前穿的那种吊带裙是直筒下来，它是那种比较宽的裙摆。我会找那种参考图片放在旁边，因为我现在穿这么多没法给大家使。然后我觉得他们家所有的设计我都很喜欢，就是很适合我这种微胖型的人。我通常穿这种吊带裙都是外面会搭一个外搭的，因为我是属于胳膊肩膀特别胖特别粗壮的人，所以就是我没有办法单独穿这种，所以我夏天也是从来不穿吊带不穿坎肩的衣服，我连就是比较短的短袖我都不会穿的，我基本上就是短袖最短是到这个地方，然后要么就是穿长袖出门，我夏天都是这样的，就我不会把我的胳膊露出来给别人看反正之后如果出穿搭视频的话，也会给大家穿来看看。第2件也是他们家的，这是件啥呀？
我都已经不记得我买了啥，我就感觉每一件我都买了。3月翻山越岭来找妈妈吗？嘿，朋友，嘿，朋友，这也是一条连衣裙，我的天！但它现在皱巴巴的，我也是会找图片，我每一个都会找图片放在旁边，所以你们不用担心，就是会看不到它的上身，看起来感觉还挺普通的，但它的质地摸起来是那种有一点点麻的质地，我觉得还挺凉快的，而且这种长袖非常适合现在的 LA 的这种天气穿，就是白天热的不行，然后晚上又冻到就是冻成狗，你知道吗？就为什么我感冒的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晚上真的超级无敌冷。这是一条半身裙，它都好皱啊，现在。是一个不规则形状的半身裙，它前面这里其实是有分片的，就觉得还挺好看的。然后它里面是这样的，是会带一点点分叉的，我觉得还是会蛮显腿长的一个裙子。蛮喜欢买这种半裙，然后是就是带一点点开叉的，因为这种会显得腿特别长。而且我是感觉就是我的大腿也是蛮粗的，但是我把大腿挡上之后，看小腿感觉看起来只像个100斤的人吧，所以我觉得还挺好的。好，接下来是这一件，这是一条西裤，是这样子，它其实是一条直筒裤，但是它比较特别的是它下面的这个地方的剪裁，它下面这个地方是收腿的，就它背面是这种松紧带材质，然后前面是这种普通的这种直筒的剪裁，我觉得还挺不错的。这条是那种有一点点垮裆的。然后高腰垮裆的，我觉得这种就是非常显瘦，就是一显得你腰很细，二显得你屁股很小，然后显得你腿也很细，然后你到底下收个腰之后还显得你腿挺长的那种。这条也是一条西裤，它是一条阔腿裤，对。这个面料就是那种比较有厚度、比较有垂感的，我觉得蛮适合秋冬季节的。像在这边，就是冬天也不会穿到特别厚的衣服嘛，所以就是基本上买到秋季的衣服之后呢，就可以穿2个季度，因为这边本来冬天也很短，基本上到3月份开始就会又变得很热了，所以最多秋冬加起来也就3个月吧。这是一件风衣。有点像连身裙的那种比较廓形的一个感觉，然后它也是这种比较垂感的一个质地，然后它袖子这边做了一个这样扣子的设计，我觉得看起来很女人的那种，就稍微有一点小成熟的感觉，我觉得还挺好看的。这些衣服之后呢，如果你们想看穿on号之类的话，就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我就都来给你们试穿拍一个穿搭类的视频。其实我最近买了很多衣服，都还没有拆掉拍，也没有拍照，所以可以给大家到时候一起来做一个这种秋冬服饰的购物分享以及穿on号的一个视频。这也是一条半裙，大家可以发现我买的这些衣服基本上都是那种一片式的，然后没有什么大花纹，没有什么设计，因为我穿衣服基本上不太会选那种特别花俏的衣服，就这种衣服都是也是那种比较简单设计的，我比较喜欢比较纯色的东西，或者是就是没什么图案的衣服，感觉挺显老的吧，感觉。但这个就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 A 字裙，然后它是做了一个这种旁边也是开叉的一个设计，也是可以显腿很长。它的布料是那种麻的质地的，它其实算是一个夏末的一个款，我觉得还挺适合现在季节的吧，立马就能穿了这个。好，还有一件，这条呢也是一条裙子。其实他们家的裙子基本上都是有一点 A 字垂下来的那种感觉的裙子，我觉得都还蛮有女人味的，就是比较小成熟，就比较轻熟女那种风格吧。然后它这个是要系起来的，它在旁边应该是要有系带的这种。然后我觉得这个颜色真的超好看，我最近很迷恋这种就是蓝色，我们家沙发也都被我换成了蓝色的，就很好看。然后也是这种会有开叉的旁边，还挺不错，这种一片式，只要这样系上就可以出门了，非常适合我这种懒人。那么陈念他们家的衣服呢，就已经全部都已经讲完了。那接下来就要看另外一个牌子的衣服了，就是叫做 Coziness， 也是一个我蛮喜欢的一个博主。然后这个博主也是我关注他好多年了，大家也都叫他小仙女，对，叫仙儿。他在 B 站应该也是有频道的，我都是有看的，就还蛮喜欢他们家衣服。我关注他也是从他还在外面留学，然后到回国，然后回国之后开淘宝店，然后大概从第一期衣服我就有买吧，就是一直到现在，我基本上断断续续都有在买他们家的衣服。首先买了他们家的一个，就是他们家的一条牛仔裤。这是我第一次买他们家的牛仔裤，好像它是一条垂直的这种阔腿裤，然后有一点那种boyfriend 风格的。然后它比较特别的一个点呢，是它前面的这个它的这个裤管这个地方，
裤脚，然后是属于内开叉式的。基本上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的那种就是比较好看的牛仔裤的品牌都是属于那种外开叉或者两边开叉，但他们家是这种内开叉，就是我觉得还挺不一样的，风格很明显，就还挺酷的，所以我就买回来试一下。反正到时候什么效果，到时候穿搭视频再给大家来看吧。第二件呢是他们家的一个背心的裙子。然后是一个酒红色的，我还挺喜欢这个的。虽然它是一个背心款嘛，但是哇，这样穿好像保姆服，就是虽然它是一个背心款，我不会单独穿，外面肯定会套外套。因为我觉得这种裙子很方便，你知道吗？它是纯棉质地的，就比如说你要出门就很着急啊，或者是干嘛的，你就随便套上这个，然后穿个外套就能出门了。我觉得还挺方便的，而且我觉得它颜色很好看，主要是它的图片它拍的太好看了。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每次在淘宝买衣服，就会自己幻想成自己变成那个图片里面的那个模特，然后感觉自己穿上是那样，但回来之后就会发现，好像差了不是一点点的。再看这两个是一样的，但是我买了2件，就是我买了他们家的小吊带，我觉得还挺好的，因为我很缺这种就是可以内搭好看的小吊带。那么他们家这个小吊带呢是那种夹2件式的，我觉得超级酷的，就你正常穿上之后会感觉就是里面又穿一个 new bra 就可以了，然后穿上这之后再搭一个外搭，我觉得还看起来就是比较轻盈的那种感觉。因为我发现这边很多的那种就是吊带啊都不是特别好看，要么就是前面带很厚的那种胸垫，我又不是很喜欢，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比较不错，而它的颜色也很好看，这种土黄色的这个是。然后我还买了一件墨绿色的，我觉得这个绿色也特别好看，很适合秋冬的一个颜色。总之就是买了2件，这个超难抢的，我在他们家刷了好多回才刷到补货，才买了这2件。他们家衣服我也是都是穿他们家最大码，他们家最大码是 M 码的，对，因为就是仙儿他们家的衣服都是那种比较适合小个子的女生，他们家可以做到 XXS， 然后 XS， 然后 S 码都是买的人比较多的。但像我就是一定要买他们家 M 码，他们家是从来没有出过 L 码号的衣服的，好像是。所以我就觉得，还好我可以穿得下 M， 不然他们家衣服我就凉了。再来看这一件，这是个啥我都不记得了，这是一条阔腿裤，阔腿的这种西裤，高腰的。那这个料子呢，就是跟刚才陈燕他们家的就比起来，就是薄了很多。它是比较适合夏天那种，它只有1片布料，而它比较有特点是它的侧面呢也是这种有开叉的。我非常喜欢这种旁边侧面有开叉的这种阔腿裤，因为它真的会显得腿很长，就是瞬间拉长你腿的比例的感觉。我觉得这种设计还是蛮好。这个裤子就是我觉得现在立刻马上就要穿，不然的话就是再过几天可能天冷了就不太方便穿了，会显得有点冷，而且会显得有点单薄。接下来是最后一件在他们家买的衣服了，这个我记得，这是我买了一件他们家的牛仔外套，非常喜欢仙儿他们家出的牛仔外套，还有牛仔的东西。我之前在他们家买过牛仔的外套，我还蛮喜欢的。那么这次他们家出的牛仔外套呢，是这种就是比较oversize 款，非常有特点，就是这个拼接式的这个地方很好看。而他们家这个牛仔外套做的都非常的就是很有手感，而且价格也不是很贵，我觉得这一件应该是200多块钱吧。就在这边200多块钱人民币能买到什么呢？不能，就买不到特别有设计感和好看的衣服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买的很超值的，而且它很重，买的每一件我都超级喜欢。接下来是这一家的，这家衣服也是我最近新发现的一个品牌，也是每一件衣服都是那种我很喜欢的那种性冷淡风。它这个呢是叫做山药短切，我觉得这个名字听起来特别厌世，有没有？然后我买的是一条很有垂感的西装裤，它也是这种底下带一点点收腿的这种西装裤。我感觉这个好像是今年比较流行的一个趋势吧，就很多家的淘宝店的这种西装裤底下都有稍微带一点点这种收腿式的，我觉得还挺好看的。哎，我又拆到了2个陈燕家的衣服，我就说好像少了2件。这2件呢也是同一个款式，不同颜色。我买了他们家比较可爱的这种针织的小吊带，底下是带这种就是花边的，我觉得还挺可爱的。它很适合就是秋冬穿在里面打底，就秋天的时候穿里面打底，然后外面可以穿那种比较好看的那种 blazer 啊，或者是里面可以穿就是比较贴身一点的衬衣，然后外面套一个这个都很好看，或者穿 T 恤都很好看。它的手感很好，我很喜欢陈燕家的一点就是。从我看他做衣服到现在这么多年，就是我觉得他们家衣服的质量一直都保持在一个非常稳定的水平线，而且他们家的售后服务做得非常好。我也觉得他们家的
高级会员了吧，每次买衣服都是打最高折扣那种，就95折吧，好像。他们家的衣服的质量都很不错，而且出了问题之后，售后的客服服务人员的态度也都非常的好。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比较中规中矩的黑色嘛，就平时怎么穿我觉得都好看。我觉得这2个超好看的。破墙衫的衣服现在就剩最后一件了，最后一件也是来自山药短切他们家的，我真的很喜欢他们家这个名字，真的听起来很厌世了。一件blazer 就是西装外套，是一个灰色西装外套，然后也是那种比较 oversize 的款，很男友风的那种，然后比较垮肩的这种感觉。就我觉得还蛮适合秋冬穿的，现在这个季节啊，我就搭一个外套很好看。哎，感觉自己脑海里面想象的画面是非常好的，但是不知道自己真的穿出来是什么样子。然后这件衣服的材质呢也是非常厚实那种，很适合秋冬穿，是那种2层的，然后是那种棉麻质地的，我觉得还挺不错的，质量看起来都很好。这个箱子就全部空掉了，什么也没有了。好，那么我会把今天所有的淘宝的店铺连接还有我买的产品全部都打在下面的信息栏里面，所以如果你们感兴趣的话，详情可以点进信息栏里面看。这些店呢都是我真的私心推荐的店，我一般其实轻易不太会推荐我在淘宝买东西的店铺，因为我就是会担心出问题，然后我就会说啊你是不是收钱了怎么样的，然后我就会有这种困扰吧。我一直都还蛮注意，如果关注我比较久的老粉都应该知道，就是这些店铺是我基本上一直都在买，所以也不太存在有什么问题啦。我觉得就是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吧这件事情。总之来说就是非常喜欢这次买的所有的东西，然后我应该会出穿搭视频给大家看的。最近在好好的努力练习拍照，大家要记得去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因为我基本上最近每天都有发照片。好，那么如果你们喜欢今天的视频的话，请记得给我点一个赞哟，然后记得帮我多多转发我的视频，然后记得要 follow 我的 YouTube 和我的 Instagram， 还有我的微博，还有我的 B 站。那么如果你们有其他想看的主题视频，请在下面给我留言，然后有任何问题也可以在下面留言，我看到都会回答你们的。那就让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